只有1天的时间，如何玩转张家界的国家森林公园？精华景点全部打卡，跟着这样玩不走回头路。森林公园共有5个大门，东南西北中，推荐从东门进入，依次打卡十里画廊、金边溪，然后再乘坐百龙天梯上山游玩袁家界。阿凡达的取景地就在这里，之后可以打卡天下第一桥、迷魂台、乾坤柱，再去杨家界看天然分墙，去空中田园看神兵聚会，最后在天子山打卡仙女散花、玉笔分和西海石林。游览结束后可以直接坐天子山索道下山，按照这样玩不走冤枉路，精华景点一网打尽。另外东门就在武陵源城区，这里吃住更加方便，晚上还可以看魅力湘西或者千古情的演出。如果你也计划来张家界游玩，不知道怎么玩，留言666发你详细攻略。